朋友们，欢迎回到游走的歌王节目现场，不得了，刚才前面三组表现是可圈可点，接下来是欢迎第四组 Cloud and Party。 我们是 Cloud and Party， 我是街头第一美女依然 Crystal。 我是街头第一搞怪 Jaden。 为什么会叫自己第一美女跟第一搞怪，是什么原因有这样的称号，很好奇。其实呢，我就是希望我们有记忆点一些，对，所以呢，我的粉丝呢，通常就是会怎么说，就是鼓励我的颜值，叫我就是多那个捧我的颜值一下。很敢的讲，对，没有在害羞的，对不对啊？那为什么会讲第一搞怪呢？你是会做什么吗？因为我觉得我很喜欢讲一些很奇怪的冷笑话，然后瞬间就会冻住全场。好，偶尔吧。那等一下唱歌唱到一半，有没有办法边唱边讲？有可能没有。OK， 那我们就把时间交给你们两位了，好不好？今天我们最后一组参赛者 ，Club and Party， 掌声欢迎。好的，所以我们带给大家的第一首歌呢，是一首甜蜜的歌，因为今天很多悲伤的歌啊，所以想要也是带给大家一些甜蜜，让大家回到初恋的感觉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这首歌是王心凌的《当你》，大家跟我们一起来唱。好的，谢谢。
支持，所以大家如果喜欢我们刚刚的表演的话呢，一定要帮我们投票，帮我们疯狂的投票，知道吗？我们左边跟右边呢都有我们的 QR 码，所以大家记得扫描一下，然后线上呢也是有 QR 码，知道吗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们。对，记得立即注册账号，马上疯狂的给我们投票，记得是无限次数的，所以每个人你要投多少次都可以，一直到11:59，今晚。是的，是的。